琼恩，妮妮。 你拿了什么？我没有拿东西啊！骗人！我刚刚看到你拿钱。看你脸，我没有拿东西啊！讲什么啊？赶紧把它藏起来！动手动脚哦！万一女人们动手动脚哦！你小偷！我要报警！电话给我！放下！给我！ 你如果不回去，等不出去做事了哈。我的伤还没老板，还没好老板。我看到机器会怕。怕你几个小啦怕？你现在算是只剩下一半的人呢。你现在出去是不会有人用的。今天我是可怜你，我才把钱给你。如果事项哦，钱拿一拿，赶快回去了。不然哦，我跟你女朋友出事，你就不要怪我。我跟你讲。 Bilang loh, jangan minum, jangan minum, nggak sehat. Kamu habis nangis. Kenapa? Ya aku ngeliat kamu gini. Aku sedih loh ngeliat kamu gini loh. Enggak. Apa yang terjadi? Aku nggak apa-apa. Kamu terluka? Enggak, aku nggak apa-apa. Ini apa? Siapa? Siapa yang ngirin kamu? Aku nggak apa-apa. Terus kamu? Jangan sembarangan nebak. Kamu ikut saya. Kenapa? Kamu ngumpet dulu di sini. Hah? Ya, jangan sampai dilihat orang, oke? Kenapa? Ari, kamu kemana? Di sini dulu. Aku nggak mau kamu deketin orang.从刚刚到现在啊，我都不知道你在讲什么。没事情，你赶快出去。我就问，你刚刚说的话什么意思？哦，说你喝酒喝到死啊，喝酒喝到死就应该的。你不是，你说老婆怎样？老，哦，变老婆了。刚刚还在女朋友，你他妈现在就变老婆，你卡住就进了啊？你瞪我，你瞪我是不是啊？你到底对我老婆做什么？ 对你老婆，妈的！你怀疑我对你老婆做什么？你脑袋里想什么啊？你他妈的脑袋，我告诉你，你不想跟你老婆什么货色，我今天我都拿钱应该的，我今天我都拿是干他可怜的，我今天躲在阳台是应该的，应该的。
所以现在我才打电话给Amy姐。王英啊，你这个事情要跟我讲啊！啊！好了好了，你想看要拍照，我把那个照片都拍了，全部人看到怎么办？你的照片的事情，你跟他讲，我会帮你处理的嘛。 是一定要提告的，可是赵小姐，我们现在要面对的已经不是什么老板之类的，是要面对整个警察体系哦。之前有帮过我们的那些律师，其实都是建议你，就是还是私下和解比较好，因为他这样子才能够拿到赔偿啊。我就说过了，我说过了，我不要和解，我就不要。一环啊，我干。小叶，别冲啊！那陈毅的小康啊！哎，所以不要冲动啊！ 好好好，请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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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好，不哭不哭，不哭，不哭。I'm on my way，未来在悬空，哦，想学会宽容，也许会海阔天空。I'm on my way。Damn right，I'm on my way，不再思考够不够前卫。I'm making moves，yo，忘掉那些流言蜚语，理智的感到骄傲，说声 Hell yeah baby。我曾经想要做的，I did it，也那些噩的梦也做了。 Damn it，I wake up，find out步子放得快，得放下那些包袱，放下屋子上的 life。愿你站在山的那边，那是不一样的 vibe。I'm on my way，时间在流动，哦，想学会宽容，也许会海阔天空。Oh，I'm on my way，奔驰的春夏秋冬，也来去匆匆，雨后太阳又彩虹。I'm on my way。 下班要去摸一圈，哦，随时可以下班啊！小康，你就好干的哦，干头提恁爸钱，你搁对年年啊，你唔免结恁哦。小康，你两个不要动手，听到？嘿啦，好恁爸较少年的哦，唔免三步就甲你丢啊啦。小康，赶紧回天家，赶紧你来，够爽！哇，你讲。 这不是我在臭单的啊！我国小的时阵吼，我拢是。小哥，别跑！啊！跑嘞！啊！啊！你有跑去无？最，你来死啊你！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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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真好，真够啦吼！你们到底干嘛要抓我？敢偷摕恁爸的钱，搁甲妮妮翕一张相片？你讲实话，拢唔知啦。妮妮都已经全部跟我们讲了，你还想要全部否认？你会不会太好骗啊？这些外劳拢是黑白讲，哎，出代志就是诬赖。
我才没有拍他的照片，才不信呢、啊！拿出来呀、啊！麦当呢？根本就抢劫！垮，你就垮！你看到没有妮的照片？没有。没有嘛？有再来说、啊，莫名其妙。你眼里是没有法律的，是不是？我是不懂法律了、啊、但你们这样做好就是违法了。我告诉你哦，你是忘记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我可是立委张荣亮的助理。哼，我看那个黑道白道哦都可以了。告诉你们哦，我可是跟过万华阿辉哥，你们要是敢动我，你们试试看。万家的吴明辉啊，在的好。哦，啊，因大的洪哥最近好不？你认识洪哥？哼，伊少年出来佚佗的时阵，我捌甲斗相共过。相信我若甲开嘴吼，伊会替我处理甲好势好势。听到没有？我们熊爷要处理你，不是不可能。要是你敢让妮妮裸照流出去，你有灾戏呀！啊，躺好啦。好啦，我知啊，回去就删啦。谢谢你承认了，现有法律依据了。啊，我马上去报警。收到。你说我舅舅什么？啊，就他好像会压榨劳工啊。就算是这样，他也不应该被杀死啊！而且明明就是那个中介，他对妮妮动手，然后是阿丽自己以为是我舅舅打了妮妮，所以把我舅舅杀死了。就妮妮的说法，阿丽是因为失手才杀死你舅舅的。将来高复何辞，善恶平分汝自知。大风，我想真相是怎样，你自己了解，该怎么做你也最清楚。受害的家属只是想要一个真相，要是你能把真相说出来，我自己心里也会比较轻松。老大，大风还是已读不回啊。嗯，你跟他之间哪有什么话不能说？他是不是心虚啊？我相信大风有他的苦衷啊。
你觉得他会故意去杀人吗？还开了五枪。五枪很多吗？如果杀人不犯法的话，我就开100枪。好狠哦！如果今天阿丽不是移工呢？如果今天阿丽是台湾人，或是大家眼中崇尚的那种白种外国人，你觉得他还会被开那么多枪吗？如果不是为了生活，谁会想要离乡背井到一个语言不通的地方工作？老大，你现在变成在帮那些外劳讲话，你被赵暖洗脑了啦！什么洗脑啦？你现在看赵暖的眼神都变得很不一样，然后耳朵里都只听得到赵暖的声音。我只是想要试着从不同的角度去看看这件事啊。对啊。我先回去了，拜拜。那你们把庙整理一下，早点休息。好。拜拜。哎呀，不要闹了嘛！心情不好，好不起来了。我以前本来很相信法律的，可是我最近突然间觉得法律是统治者自我保护的工具。为什么会这样觉得？懂法的人往往知道怎么样自己保护自己，但是像是那些市井小民，因为不懂法，往往得不到法律的保障。但像是那些执法者，如果自己有问题，居心不良，反而可以假借法律的名义保护自己，法律根本就没办法惩罚到那些人啊。那这种时候不就更需要你这种好律师吗？我觉得我自己很渺小。怎么会渺小？我靠你这么近这么近，觉得你变得很大很大。你真的很北蓝呢。你太紧绷了啦，走，我们去放松一下。我们来去晃晃好不好？什么都不要想，就放松就好。太放松了。你想不想玩云霄飞车？不要不要不要。大路程。走了走了。我想念你了，你别走。走。送我大队就好了。你妈还不知道我们在一起吗？但我会找时间跟她说啊。还是我现在进去拜访她，我亲自跟丽玲姐讲说我已经跟她女儿在一起，这样比较有诚意了。妈。妈。阿姨，我是一凡。妈，你在这里等我，站好。妈，妈，你怎么了？哎，妈，哎，丽英姐，哎，妈，你还好吗？妈，妈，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好难受，舒服哎。再等一下，再等一下。怎么都没有医生啊？邱医生，病患来了。哎，医生。这是什么？哎，护理师，我想请问一下，现在没有病房吗？我们家人很不舒服。哎，抱歉，我们现在已经满床了。那都没有医生可以来先帮我妈看一下吗？可是我们现在大家都在忙，哎，很抱歉，稍等一下好吗？那刚刚那个人明明就比我晚来，为什么全部医生都围过去了？这里需要你，你再帮我。哎，赵妈，你怎么在这里？文哥，我也不知道，就突然全身无力，我回到家我妈就晕倒了。还没有做检查，不知道到底是什么问题。但现在医院都没有医生愿意来看。你怎么也在医院？我爸前阵子感冒，今天血压突然飙高，一直降不下来，所以送到急诊室。感冒就有这么多医生关心啊？你爸也是大人物。这时候不要酸我吗？这下要怎么等吗？
们稍等我一下。文院长，不好意思，最底部左边那个冰场。赵小姐，关律师有交代，等一下我们先帮你母亲安排病房，再安排详细的检查。你可以帮我们填写一下资料吗？好，没问题。你去吧，我照顾阿姨，你放心。麻烦你。阿姨，我们应该有病房啊。你们两个是不是在交往啊？嗯，阿姨，我真的很喜欢你女儿。啊，阿姨，对不起啊，我们本来打算这几天就告诉你的，我一定会尽我最大的能力去照顾暖暖。谁照顾谁还不知道呢。阿姨，你会反对我们吗？只要你爱他，他爱你，我是要反对什么啊？可是你只要对他不好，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阿姨，我知道，我一定会像你爱暖暖一样，全心全意的爱他。嗯。其实，如果我妈在世的话，真的很希望她跟你一样，这样时时刻刻的为我担心，还会在我需要的时候会支持我，给我最大的力量。阿姨，谢谢你。啊，阿姨，你先休息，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去病房了。88，血压正常哦。谢谢。妈，你还好吗？暖暖，你怎么每次都不跟我说，然后瞒着我你的病情啊？说了，只是让你多担心。也不能阻止癌症转移到骨头啊。一定会好的，一定会好。我会为你加油的。去帮我谢谢为人，也去看看他爸爸，探望一下，知道吗？嗯。请问一位昨晚急诊进来的温先生病患，他转入病房了吗？因为我们看住院病患表上都没有他，可以帮我们查一下。不好意思，我们这边没有姓温的病患。怎么可能？你再帮我们看一下，还是他希望资料不公开？没有，这边真的没有他的资料，不好意思。妈，嘿，维仁哥，我们刚好想去找你，你爸都还好吗？他还没出院，但小事啊，没事。你看啊，为人想得多周到了，又是花又是补品。周妈，你现在身体最好连吃的跟喝的都要天然干净，甚至连呼吸的空气都要最清晰的。嗯，要过滤病毒跟细菌。嗯，医院的事情我爸已经交代好了。可是很奇怪，我们刚刚去柜台问，为什么都问不到你爸的资料？他可能比较低调吧。那真是不好意思，我们应该要去探望他一下的。没关系，我再转达给他就好了。你们下午有约吗？哦，我们要去开一个警察执法过当的协调会。
我是来提醒他，因为我怕他忘记了。所以大风还是不愿意出来面对吗？我的当事人应该不用出来吧？如果有什么事情的话，跟我说，我会转达给他。那你告诉他，我开始不知道该不该相信这个朋友。你们两个应该会公私分明吧？你放心，这是当律师必须学习的过程。那时间差不多了，你们快去吧，不要耽误了正事。好。嗯，你去吧，今天的检查我都在，我会陪阿姨。嗯，有事打电话给我。都没有听你说过，他好像是一个很厉害的人。如果我们现在稳定交往的话，我一定会带你去见他的。但我觉得现在似乎没有这必要了。我应该还是要请他吃个饭啊，毕竟我妈可以顺利住院也是因为他的关系，不然像我们这种小人物要捧掉病房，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可能他还是希望你是我女朋友吧。你跟罗一凡在一起吧。对不起，感情事没什么好对不起的。我现在只是担心你会不会因为……担心什么？担心不是女朋友就做个小朋友？不是，我的意思是，如果你不是我女朋友的话，在法庭上我就会让你了。你自己要小心。大风有说，他说他虽然没有犯错，但毕竟是他开的枪才杀死那个义工的，在人情上要表达一些慰问。所以那袋是钱？我不要钱。我只要告那个杀死阿丽的警察。我当事人的立场应该已经非常明白了。我只想劝你多想一下，一个怀孕的女义工要筹先生的丧葬费、医药费、小孩的费用、生活费都很可观，你不要只为了争一口气就牺牲掉他们原本应该要有的权益。妮妮就是不希望因为这些钱影响到她本来就可以争回的公道。公道？我要跟你分析一下这个案子的结果好了。如果法官没有判大风执法过当的话，基本上这笔钱是收不到的。现在最保底的方法就是把这笔钱收下，和解了，这样才是对你最实际的安排。至于那些义工要公道要权益，到头来只是金钱的衡量。你要了解，每个当事人都有不同的立场跟价值观，你要的公平正义如果没有换到钱的话，恐怕当事人会不满意。温娜律师，不好意思啊，那也让我跟您报告一下。你知道这些日子以来多少人说妮妮要提高就是为了钱吗？可是妮妮她有好多次都哭着跟我说，她觉得再多的钱都换不回她的老公，换不回孩子的爸爸。所以就不用考虑孩子的将来吗？要，当然要。只有证实连大风执法过当、反应过度杀死了阿丽，这个孩子才会有个公平的将来，这个社会才不会再把义工当成是只会犯罪、低等的外劳。谢谢你的好意，请回吧。好。赵小姐，这幸亏有你，不然刚刚律师噼啪的讲一堆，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反驳。其实温律师不是坏人，他只是在帮大风辩驳而已。妮妮，开庭的时候你要有心理准备。心理准备？准备什么？舆论的方向对你不利。警察开枪无罪！警察开枪无罪！外劳贪得无厌！外劳贪得无厌！支持联分队长！支持联分队长！警察没保障！警察没保障！百姓没安全，警察没保障，警察没保障，百姓没安全，百姓没安全，抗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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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没有人希望这样的憾事发生。虽然失去性命的义工非常的可怜，但是我认为警察的工作需要对等的尊重还有保障，不然一不小心的话就要上法院被告罚钱，甚至是被关。这一届的立委要是能够竞选连任的话，我一定会强力的推动立法，让我们警察弟兄们在执法的时候没有后顾之忧。李警官，请问案发的当天，你跟连大峰警官为什么会出现在正德医院？当天我们接获情报说有犯罪嫌疑人出现在正德医院，所以连分队长才会跟我配枪要执行勤务。可是后来并没有抓到人。你们执行完之后直接回队上？不是，因为我在台南的姐姐帮我安排相亲。相亲的，不要这样，他们就很好笑。所以连分队长才会让我下班直接回台南，而他自己想要顺道探视中风住院的爸爸。所以他在医院遇到凶嫌阿力，然后追捕对方到抽水站外面，直到发生枪击都不在现场。异议，未建立前提事实，他不能以追捕和意外来假设。异议成立后，请辩护人修正问题。好。李警官，请问连分队长平常是什么样一个长官？他很照顾队员，平常都会尽量让我们有休息的时间，奖金以及福利什么的都帮我们跟上面争取。连分队长真的是个好长官，所以对于这次的事件，我们都认为他是被冤枉的。我的好朋友做事情拢真认真哦，嘛真乖真友好，逐个月嘛是寄钱转给我用啊。阿妈，大风破浪节奏人哦，队上的弟兄都知道了。多谢你，陈班长，我没有问题了。好，请检察官进行反诘问。据说连分队长号称是北市刑大三枪牌之一，请问是什么原因？因为他几乎每年打靶的成绩都是我们大队里面前三最高的。那在实际勤务中的表现呢？去年九月金乐迪 KTV 枪击案时，你是不是和连分队长一起出勤的？是。当天晚上，青盟帮帮众三人共击发了62发子弹，在枪林弹雨中，打头阵的连分队长毫发未伤，还神准地射中两名枪击要犯的小腿，率分队顺利逮捕三人。当晚你也是亲眼目睹的吗？是。由此可见，连分队长办案经验丰富，枪法出众，在那么危险的情况底下都能够精准地命中目标。那为何当天晚上在抽水站外面对手无寸铁的被害人，为什么他却害怕到要近距离连开五枪，导致被害人当场死亡？这个我当时并不在现场，所以我没有办法断定是否有其他可能的情况。这样问就是大风开枪打死的吗？大风哥是替天行道。他讲的有道理，我也不知道，不要乱讲，不要乱猜啊！后面的安静一点啊！最后了，哦，检察官没有证据能够断定我当事人在那两个晚上的身体状况跟精神状况，两者都是相同的。另外，我当事人当晚被死者击中了头部，血流至眼部，可能导致头部晕眩，以及影响视力，所以涉及的精神度下降，其实是非常有可能性的。这样可以打死人吗？乱讲诶！啊，伊替警察伫咧辩护，当然嘛是替伊讲好话，讲到嘴甲全破。伊咧甲你看，他手已经好了过后，阿玲一直觉得那个伤口一直都在，一直觉得被机器压到的那一种痛。医生说，那个是。患肢症，医生说那个是患肢症。他每天都做噩梦，看到机器都会怕，听到机器那个开始的声音，他也会被吓到。所以他就这样子，就每天一直在喝酒。没有喝酒的话，他就睡不着。所以，
他的老板经常打他，打得他受不了，他再反手打回去。因为不小心出手太重，才会造成这个意外。意义，这是诱导。好，我换个问法。当天是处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他才会打他的老板？我觉得是因为他老板一直在打他的头，所以他受不了了，所以就打回来。请问这跟联分队长击毙阿丽的案件有什么关联？无论阿丽有多么委屈，他就是杀死王福达的罪犯，联分队长去追捕逃逸的杀人罪犯，合情合理又合法，请你不要违抗实体。还有刚你说我觉得，其实你是不是没有看到整个打斗过程？有，我有在楼下看到，可是冲上去的时候那个人已经死了。大律师，尊重一下法庭秩序好不好？现在是检察官在诘问，等一下有时间跟你问问题。是。对嘛，温为人，现在是轮到邱检讲话了。安静，后面的，现在不是轮到你讲话，已经是第二次警告了。熊爷，天有几次警告？干，我哪会知啦？院长，我方律师以及我本人，曾经试图想要调看联分队长身上的密录器影像，但是他们的窗口一开始告诉我们必须征求长官的同意，而洪分局长他也说，为了证据的完整性还有密录器的内容有些疑点，必须先厘清才能够把完整的证物交给我们。但是接下来就没下文了，一直不肯交出来，是不是想掩盖什么真相？应该是资料室讯息传达的不完整，我们没有必要掩盖任何的真相。据我所知，现在正值市议会审理明年警局年度预算的关键时间，如果联分队长执法过当，杀人罪名确立，是否会影响预算的可能性？预算的事情请你去问我上面的长官，我们警察也是领死薪水的，一样是上有父母下有妻小，而且现在的歹徒火力越来越强大，一不小心就会殉职，我们要在遇到危险的当下立刻做出判断，不开枪可能就见不到家人，开了枪却要上法庭，可能把整个家庭都赔进去，这样公平吗？对，警察很辛苦的，你这是站到哪边的？我中立的，我过来桃园的，啊，被打不能开枪是要被打死的哟。或许阿丽跟我舅舅在这件事情上面双方都有错啊，可是大风哥他是无辜的。其实开枪也不一定要打死人嘛，可以打手或脚。我看到阿丽叔叔很紧张、很害怕的样子，然后那个人就跑过来。干嘛要这样子隔开来问啊？小鸡只有七八岁，要保护。那个人是不是法庭内的这位先生？就是他。证人指认连大风无误，然后发生什么事？然后阿丽叔叔本来想要烧东西，那个人又在流血，然后阿丽叔叔就过去看。我干啥去？然后那个人就开枪打阿丽叔叔，我就很害怕，然后我想回家，然后做噩梦，我再也不敢去那里。终于有人讲了。安娜，你是人不爽快呀？妹妹，我问你哦，你刚刚一直说你在现场，但是那个时候离现场最近的警察叔叔还有赵律师跟罗里长都没有看到你耶。我真的就在那里啊。妹妹，你是不是记错了？我没有，阿雷叔叔离我很近，我有看到。所以你都叫他阿丽叔叔，他是不是你好朋友？
当然。那你是不是很想帮他？是。那叔叔再问你哦，如果你当时没有在现场，你是不是很想帮忙？异议。这是要求证人臆测。不，其实我的意思是，当小 S 面对这种死亡的传奇，再加上他没有办法帮到死者，产生的愧疚感，还有自责的情绪，大脑就会有保护机制，产生假的记忆，好让自己不要那么难受。这个是所谓心理学上的 confabulation， 虚构记忆。异议，请被告律师不能用臆测。对不起。没关系，那我继续。妹妹。所以有没有可能，其实你离案发现场有一段距离，你看不是很清楚，对不对？我有看到。所以你全部的过程你都看清楚了吗？没有任何的掩蔽。所以你是有看不清楚，对不对？上一句在说什么吗？听不到。好，妹妹，你做得很好，我没有问题了。Jangan sedih, kamu telah melakukan yang terbaik. Ah, 很暖啊，你写很暖。紧张引发肚子疼痛，需要暂停。在等什么？赶快过去啊！上来北医，上来北医，上来北医，来来来，打电话，打电话，快快快！你们是那名女医工，还你的家属？洗过。病人应该是情绪受到了刺激，引起早产。现在胎儿已经出生，那小孩的状况怎么样？哈，小孩目前才刚满33周，算是早产，就要进保温箱观察。啊，你有算平安啦哈？是。我的家仔啦，都得讲背后不比啦。来了来了，妮妮啊，嘿妮妮，妮妮现在麻醉还没有退。好，妮妮啊，你好好养身体哈，我后面的事情我会帮你处理的。不好意思，病人需要好好休息。我们现在送到病房。哦，谢谢。谢谢。阿丽应该觉得很欣慰吧？我们那时候去她宿舍房间的时候，看她床边有很多小娃娃，她一定很期待这个小孩出生。只是很可惜，小孩刚出生就没了爸爸。我相信他会对他小孩很好，可是他对其他人呢？你知道小七为什么跟阿丽很好吗？小七是一个黑户宝宝，他的妈妈被雇主强暴之后不被承认，所以他出生的时候连户口都不能报。阿丽就觉得小七从小没有爸爸很可怜，常常带他出去玩。这也是为什么后来阿丽躲在桥下的时候，是小七每天帮他送饭菜的。enak banget. Ini masih agak lagi.Ini tapi kan ini, kan ini, Ninda aku masih ke om. Kenapa Ninda cari kan ini? Sekarang om tidak bisa mencari kan ini. Karena mencari kan ini hanya bisa mencelakakannya.Oh ya, minggu depan kan kamu ulang tahun. Kamu mau hadiah apa? Pernice. Baiklah, kalau gitu Om akan bantu kamu dapetin boneka karena Om Santa Claus. Yeah, janjian ya.
喂。好，我知道了。干了去了。你恁先回去，我留下来顾妮妮。那你有什么状况打给我们哦？天哪！那我们先回去吧。还有那个好，那盥洗用具我都一起准备。好，再麻烦你了，不要太担心。总结以上，人分队长是个尽责，而且执行记录相当完美的人民保姆。况且，他又是个品性优良的好长官，跟好部署。而印尼移工阿力是酗酒、情绪失控的凶残杀人嫌犯。案发当天晚上，天色昏暗，义勇追捕凶嫌的连分队长因受伤而模糊了视线，在受到致命的攻击之下开枪自卫，绝无知法过当之处。还请审判长能够做出符合全民期待之判决。对，就是这样。秋千，真的都没有别的办法了吗？二婶再来吗？那如果没有其他意见的话，我们今天就等一下。罗司令，不是这里，不是这里，不是。对不起。罗司令，你要干嘛？罗司令。老爹，你在这里做什么？阿弟是来被创伤了。我要作证。刚刚进去那位老头是谁？应该是分队长的爸爸。那他来帮连分队长讲话了。连大风的老爸不会没事突然跑来。这场官司，要是那些外劳赢的话，那未来那些中介一定更难管。退休金赔进来都不够，对不对？你在干什么？下礼拜五刚好是我爸25周年的忌日。下礼拜五？嗯。怎么这么刚好？你的本名应该叫蔡婉妮，怎么突然改名叫赵丽玲了呢？你跟一凡去美国吧，啊？你妈妈上吊的这个案件，整个档案被列入极机密的资料档案里，奇怪了吧？你爸的忌日跟我爸是同一天。同一天？嗯。温伟人太危险了。妈要说什么？赵暖有回你讯息吗？没有。你该是折掉这朵花的时候。